情人节又称圣瓦伦丁节，是一个充满祝福、寓意、鲜花和巧克力的浪漫的节日。相传在这一天，情侣们会把长着两朵含苞待放的花蕾的春枝移植到特定的花盆里。几天后，如果枝上的双蕾怒放，则预示着这对情人会白首偕老。看来，人们喜欢寄情于花的情节或许流传已久。位于伦敦梦幻般的常春藤切尔西花园餐厅为迎接情人节，在餐厅的门前布置了名为秋千的油画和各式的花朵。油画描述的是一位年轻女子正在郁郁葱葱的花园里荡秋千，脸上洋溢着幸福的微笑。这幅画的独特之处是画中的女子可以由路人或餐厅里的顾客来扮演，人画互动不仅为大家带来如花般的梦幻之感，同时也让油画变得更加栩栩如生。We've got the swing, we've got the tree, and we're hoping that the general public plays the part of the lady on the swing. So it's an interactive display. Everyone is welcome to sit in it, get their photo. 从商店到美术馆，今年伦敦各地越来越多的建筑都选择用鲜花来装扮。著名的马多克斯画廊以展示国际知名艺术家和新兴艺术家的顶尖作品而闻名。而此时与他的名声相比，更引人注目的是被粉红玫瑰覆盖的门面，上面还有一个特大的写着“我想你爱我”的霓虹灯标语。人们蜂拥而至，在这里拍照，分享到社交网络，传递幸福和美好的祝愿。在此也祝愿天下的有情人能够终成眷属。新唐人记者闫希报道。